大家好，欢迎收听苏卫朗读。今天读的是人老了，如果兄弟姐妹变成了仇家，请务必做好以下几件事。这个世上，血缘关系与生俱来，亲情天生，割舍不断。任何感情都需要交换，唯独亲情不需要。家人的付出是心甘情愿的，手足的帮忙是不求回报的。这世间，父母给我们生命，手足伴我们成长。除了父母之外，兄弟姐妹就是最亲的人。小时候打打闹闹，很快和好，长大后有了矛盾，留下芥蒂。所以和兄弟姐妹一定要好好相处。若是有一天你老了，兄弟姐妹成了仇人，以下几件事请务必做好。善待手足，珍惜亲情。手足关系无法改变，血脉相连最为亲近。兄弟姐妹一起长大，长大以后相互照顾，遇到事情及时赶来，这样心甘情愿的付出，这种真心实意的感情是任何钱财都买不到的。人老以后，父母已经离世多年，只剩下兄弟姐妹了，这仅有的亲情必须珍惜，千万不要闹矛盾变疏远。若你老了以后仔细回想从前，就会明白手足情深有多宝贵，那些仇恨矛盾不值一提，毫无意义。与其翻脸记仇，不如早点释怀，善待手足，珍惜亲情。发生冲突及时解决，再近的亲人，再深的感情，也会有闹矛盾的时候。如果和兄弟姐妹发生冲突了，冷静下来，及时沟通，千万不要僵持或冷战，否则矛盾加深，升级严重，彼此就会反目成仇。血浓于水，手足最亲。和兄弟姐妹在一起时，学会让步，不要计较，相互包容，别去争夺。发生冲突，和气商量，有了矛盾及时解决，如此才能稳固关系，让亲情更深一层。留有分寸，保持距离。兄弟姐妹小时候很亲，朝夕相处，但是长大后各自成家，就要保持距离，留有分寸，不要干涉对方的生活，不要插手对方的家事。亲情也需要距离，手足也别失分寸，保持距离，不近不远，给予尊重，不去干涉，可以帮忙但别依赖，可以提议但别决定，才能相安无事，长久联系。过好自己，摆正心态。手足之间的矛盾，很多时候和父母有关，毕竟有些父母不能一视同仁，总会偏袒其他子女，让兄弟姐妹之间产生纷争，留下怨言，一旦大打出手时，关系就断了。父母爱孩子是天性，心存偏袒也别抱怨。有些父母未必就是偏心，而是子女过不好，想拉一把帮一把，这种情况就别计较了，理解父母的苦心，过好自己的生活，不给父母添烦恼，不和手足去争吵，凭自己的本事和实力为父母分忧，把手足扶持，这才是最大的成功。亲情最真最深，手足血脉相连，无论什么时候，兄弟姐妹永远都是最亲的人。闹闹矛盾很正常，反目成仇太可惜。等你到了老的那天，父母离世，身旁无人，兄弟姐妹前来照看的时候，你就会幡然醒悟，曾经的仇恨早已消散，和手足相处踏实心安，
有手足陪伴，千金不换。好，刚才读的是，人老了，如果兄弟姐妹变成了仇家，请务必做好以下几件事。来源：光明网微观察，请点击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